有一天中午，我们家吃羊肉炖粉条，看着我那5岁的表弟吃得正开心，我就对表弟说：“懒洋洋的肉还好吃吗？”结果他直接吓得把嘴里的肉吐到我的碗里，还哭了大半个小时，怎么劝都没有用。后来我妈要我去跟他道歉，年少轻狂的我怎么会认为自己做错了？于是我就对他说：“哎呀，哥哥逗你玩的啦，其实那是喜羊羊的肉。”当天他回到家之后，哭到了晚上11点钟。当晚我也被我妈饿了一晚上。后来我以为这件事情就这样过去了，想到第2天早上，表弟上完厕所后看到他马桶的东西，不禁想到昨天的事情。喜羊羊，你别以为你变成懒羊羊的发型，我就认不出你来了。喜羊羊，你醒醒啊！喜羊羊，喜羊羊，好臭。他就这么抱着马桶哭了2个小时，差点没把他家人给憋坏了。后来我妈知道这件事情之后，我也没闲着，被我妈吊起来打了一晚上。